爱可以创造奇迹。贾奎琳是洛杉矶动物救援组织 Friend Fly Rescue Network 的创办人，时常不遗余力地帮助流浪动物。最近他接收了一只天生没有尾巴的可爱猫咪，这只猫咪有蓬松的卷毛，圆圆的耳朵，看起来很可爱。贾奎琳帮他取名为利姆。刚刚来到新环境的利姆非常紧张，不仅不让任何人碰他，还会对贾奎琳哈气。但贾奎琳了解，这只小猫只是在装模作样。过了几天之后，利姆习惯了新环境，还会发出满足的呼噜声，到处讨抱抱。利姆的身体状况不太好，需要接受治疗。就在一周之后，贾奎琳得知利姆其实还有一个名叫安博的妹妹，她二话不说就把猫妹妹也接了回来。但两只小猫的健康状况都还不太稳定，为了要让治疗效果可以更好，贾奎琳决定将这对猫咪兄妹暂时分开照顾。因为利姆恢复得比较快，就先被送到了寄养家庭。他在新家过得很快乐，还和那里的狗狗成为了好朋友，每天跑东跑西，活泼又欢乐。利姆天生没有尾巴，所以他对狗狗的尾巴很好奇，经常当成逗猫棒来玩。不久之后，安博康复，也被送到同一个寄养家庭。现在这对吃了那么多苦的兄妹终于团聚了。安博刚来到寄养家庭时，警戒心很强，幸好在哥哥的耐心陪伴下，总是跟在他的旁边。寄养家庭妈妈丹娜表示，其实安博很亲人，他现在和利姆以及我家狗狗都相处得非常好。平时利姆和安博会一起吃饭，一起睡觉，每天都形影不离，就像出生开始就没有分开过一样。家中的狗狗也成为了他们的好朋友，有了这两只猫咪，家里的气氛都变得活泼了。这对猫兄妹已经做好准备，正在寻找永远的家，希望有人能收养这对猫咪兄妹，让他们未来也能相互依靠，互相陪伴吧。